下雨天钓鱼天呢，开车出去钓鱼啦。好啦，拜。现在正在下大雨，溪水有一点涨上来。Hello， 今天就钓桥下这一只吧。变钱很多啦，钓钓看。Hello， 像这种比较浅的场哦，就比较不适合用太长的标，这种浮标会比较适合，这一种浮标就比较没那么适合哦，主要是因为浮力的关系。都这种体型的大小而已，一点点的 up。这袋子的非常多。
热的边试试看。
随时都有可能在下雨。先来去别的地方看一下好了。Hello， 刚刚挖了一堆蚯蚓，待会来试试看吧。待会来这边试试看吧，这里。这边算是公共钓点了，那边会比较好一点。是在下雨啊，不想过去。这边太浅了，钓晚上应该还有机会。下雨啊，整天都在下雨。那今天就到这边了，好啦，现在躲在车子里面了，要回家了，好，拜拜。